当夜中，5到6名男子手持球棒对着轿车挡风玻璃猛砸，旁边还有挥蓝色轿车被撞到四轮朝天，吓坏附近民众。我以为是车祸，就主要报警的时候，就听到叫骂打东西，砸东西，打东西的声音啊。台中球棒队再度出没，发生在17号凌晨4点多，北屯祥顺二街上，王姓男子欠前女友3000元，现任男友24岁林姓男子帮女友追讨，把人约出来谈判。见对方同伙周姓男子落单，竟然把轿车撞翻，朋友看借立刻纠正出气，拿出棒球棍砸车。就感觉有人在附近晃啊，不敢出来。 警方快打部队到场，不由路上全是碎玻璃，立刻逮捕4人，还有2人送医。而肇事的林姓男子早就逃之夭夭。那其中3个人持了棍棒来毁损林男所驾驶车辆，巡后也会依妨碍秩序毁损的罪嫌。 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。冲突过后，两台车伤痕累累，被砸得挡风玻璃碎成蜘蛛网状，被撞得这台更惨，车顶钣金扭曲变形。警方将追查，约出来谈判的3个人。市区又有球棒队出没，横砸轿车画面令人看傻眼。记者徐文李云杰，台中报道。 我是李玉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。张撼动社会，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